对线还好吧，对线压力没那么大。下 Q 三还不够，这连续露两个刀。刀弄得有点多。那就不用掉技能了，现在闪现把那个堵的就没必要掉技能了。他如果 Q 中了的话能杀 ，Q 没中伤害是不够的。我就算 WQAA，W 中 Q 中，然后多 A 两下，我应该就能打这么点伤害，但也不够。刚好66Q，可以下一期，挺关键的。但他七毒也一个人头，还行。压呀！真得小压。好浪费呀，感觉。这个路程可以压掉的。控着打呗，慢慢控，再囤一波大线。几个掌吧。刚才不是失手，是勉强命中。在后面。帮忙推喽，行呗。
按推呗。哎，他都他妈他都帮忙推的，你还能怎么样吗？那能怎么办呢？人家野爹都来了，就稍微收敛点。我讨厌"偷"这个字，我会说解救或者获取。哎，这刀不该漏的，看了一眼数据就漏了个刀，很顶。傻，很天真。我很少知道自己在找什么，但我总能找到。还慢推线。别急，慢推线就行。主打的就是一首慢慢节奏。任何计划一到我面前就消失了。哟，这波不好皮了呀。溜，俺这个线速推溜的。我要回一波，那这样刚好冰鸟去看一波峡谷，下路只是亏一到两个镀层而已，应该只亏一个，也不好说，我得等冰鸟到，冰鸟该回来了。就亏一个镀层，还好的。可怜的生物们，只有一次生命。碍事的东西遇上了我的手套。给压力了，这个永恩给压力了就没办法，不然他们正常这些他们肯定吃不了线的。等他永恩什么时候回，我才能什么时候接着退。其实感觉不用放线，能平推掉了。
地图啊。反正不着急，没慢慢打嘛。哦，计划。对的，我当然有。主要是没有很多那种花里胡哨的东西，这个只能慢慢来。能小压不了也没办法。这种对线对着对着能把他点血，能打他点血量就已经很舒服了。我动也不好动，我动了中塔可能会掉。名牌表示我往下路走着。我想起了发现那个灵芝神武这个经历。我也只能做这点事情，然后再打他点血量吧。要这波敢飞我，冰堆里他不能飞我，不是冰堆里的话他可以飞我。打的就是队友，这队友队友来了他皮我，那没那有啥办法，那我只能叫队友把你揍了呀。我得回了，反正钱有点多。加了个闪现还。这莫名其妙给卡莎两个头啊，有点难接受，不是？猛男从不回头看宝站。要打吗？我不知道，我还先不上去了呗。想一想，还是先不上去，守一下中路。然后我上去，局势很会的很难讲，可能二塔，但二塔也推不了，没有那么好的想法推这个二塔，想法太好了推二塔。但我会公放你的，去抢到你。
胆子够大，胆子挺大的，这样子走上去。只要你有本事，不需要什么运气。保不住了呀，也不是吧，我扭不掉了，这个位置他抢线较大，那我确实不太好扭，那只能这么讲，确实没有那么好扭，抢线用来杀死哥去了。没办法，这就是感准度。直接一个大招加两个 Q 把他打死了。自信积巅峰，自信积巅峰，就俩几个 Q 把他打死，还行。现在是我的全盛时期，真的，现在这个装备是我的全盛时期。推进一下吧，冲，兄弟们，推推推推！我在赶，我在看，我马上就到。别来搞这炮车，保一下，炮车保一下呀。别管他那边打得怎么样，打得他那边打得死去活来的也别管，跟我没关系。
这没必要留他。打起来了。杀了。我其实感觉没有特别必要去看上半区打架，推下路这个塔会更好。好像没线，也不是没线，是没龙 buff。要不没龙 buff 算找半天找不到。反正没，我不急，其实外塔全推掉了就没那么急，外塔全部推掉了就慢慢等等支援团就好，支援团他们总是要出来打的。就打支援团，干嘛？怎么一直死啊？这干嘛？带线就带，带现在怎么把自己带死？不理解。哦，计划。对的，我当然有计划。哎，又给全给机会，都喜欢给机会。都喜欢给机会。对，等大龙 buff 打团赢了就非要给机会，都喜欢给机会。真无语。纯无语。大龙丢了。就难玩，我要考虑出个这个。就很怪呀、啊，明明那种慢慢正常打团就赢了的事情，然后就非要搞这么多杂七杂八的事，杂八的，难崩。真的感觉在搞了一些杂七杂八的，上单死打野被开的，然后一下子就彻底。游戏变得特别难玩。
能不能来个人看看我啊。要让游戏变得这么的困难，这么的复杂。可以播的，可以播吗？跑车不干了，我就有权搜查。别跳！哇操，好肿啊！他万一回头搞个大招呢？像刚刚那样把他秒了。我不会给机会的。感谢陆宝送的一个超票枪，谢谢。非常非常感谢陆宝，谢谢谢谢陆宝送的一个超票枪，谢谢谢谢老板的礼物啊！感谢陆宝，谢谢谢谢陆宝送的一个超票枪，谢谢老板。OK， 非常感谢陆宝送的一个超票枪，谢谢谢谢陆宝送的礼物，谢谢老板。